姜的健康作用与功效在中医中十分推崇。但是含姜的食品一般都会有辛辣的味道。其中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生姜中含有姜辣素，它不仅能促进我们胃腺的消化，还能帮助我们肠胃的蠕动，起到促进食欲、帮助消化、调整肠胃功能的作用。因此，对于我们平时消化不好，而且肠胃容易产生胀气的人，也可以在平时的时候使用试试。今天教大家，早上一片姜，我们无论是身体寒冷，还是在夏天的时候吹空调导致的出冷汗、盗汗等等现象，都可以通过每天吃点姜来，让我们身体保持健康。不仅能帮助我们养胃，还能解决我们女人月经不调的一大难题。制作方法：材料，生姜400克，白砂糖200克，冰糖100克。做法，把白砂糖和冰糖都放进去，中火煮至融化，将半碗水加入生姜，放锅内与糖一起煮，煮20分钟左右，开小火不停的翻炒即可，炒至5分钟左右即可食用。我们放凉放硬就可以食用了。如果不想吃太辣的话，我们可以把生姜泡一个晚上，然后中间换几次水，第二天吃就不会太辣了。生姜的功效，生姜的中医价值多用于呕吐、益脾胃、止咳祛痰、抑制肿瘤等，还具有抗衰老。老年人常吃生姜克除老人斑、开胃健脾、促进食欲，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冬吃萝卜夏吃姜，饭不香，吃生姜的道理。生姜还具有防暑降温提神、杀菌解毒、消肿止痛、防止晕车、恶心呕吐，适宜人群，不适宜人群存在阴虚内热、阳火旺盛的人忌食，患有痔疮、糖尿病、肝炎者不宜食用，孕妇忌食。以上制作的生姜适宜每天早上吃一片，过多的话会造成口干、便秘等症状，不符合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